11月3日，昆凌在其个人社交平台分享与老公周杰伦合照，两人除了特殊节日，很少突然秀恩爱。照片中，两人一起和朋友外出打高尔夫，周杰伦打扮休闲，戴着墨镜帽子，一脸笑意地对着镜头比耶。昆凌也是戴着帽子墨镜，穿了件驼色外套，坐在车的驾驶位，老公周杰伦坐副驾，昆凌男友力杠杠的呀。昆凌发布地点显示在澳大利亚，在风清水秀的高尔夫球场打球。之前周杰伦夫妇就曾多次在澳大利亚被网友偶遇，似乎大部分时间都住在澳洲。昆凌属于中澳韩混血，妈妈混中韩，爸爸是澳洲人。不得不说，周杰伦还是很宠老婆昆凌的，经常带她回娘家住。周杰伦大女儿如今也有9岁了，最小女儿也才2岁。生完三胎的昆凌到现在也才31岁，归来仍是少女。老公周杰伦也才45，一家5口真是幸福。